好，咱们再来它一个小时啊。看88页最下边一行。说说内祭堂祭绝吧。说说内祭堂祭绝吧。说说是各个是吧？各自。哪是从各个，这各个也可以指人，可指东西，这个地方是指人。从各个人那里，祭堂祭就是什么和什么，就是因为每个人这个什么和什么，也就是所有任何。绝吧是想预想的、希望的、贪爱的、想望的。你看这个绝吧本来是个动词，这个地方呢实际上它就变成了一个名词，就变成了他所想望的，就是所想望的东西。所想望的这个东西呢，前边是祭堂祭，就是什么和什么。为什么什么和什么呢？就是每个人想的不一样，是吧？各个人那里，从各个人那里所想象的各种东西，就是凡是他所想象的东西，祭堂祭，这个人想的是这个，那个人想的是那个，什么和什么，所有的东西，就是这意思。提堂提大他们借，提堂提大他们借。前边是说这个各个人所想的各种所想要的东西吧，然后后边这个提呢，就是指这个前边这些东西。提堂提就是还是说你祭堂祭嘛，就是各个人想的不一样，提堂提也是跟它相应的，就是你这个人想的那个，那个人想的那个，那个和那个，也就是指前边所有的，提堂提，然后加个他就是复数，所有的，他们借这更强调了，就是所有的，这个人想的那个人想的都加起来，这些东西，所有的东西后边啊，疑心度，心度是像什么一样？像什么一样呢？像疑一样，疑是心意，是吧？就是像心想的那个一样，像心意一样，如你所想，就是像你想的那样，然后啊，切尔达破记，切尔是雨，达是也是像什么一样，达日就是达是看，加上一个然，变成方式，变成状语，像什么一样，看什么像雨一样，然后破是什么呢？是前边那一句里头那个 bob， 前边那一句最后不是一个 bob 是使将，是这个使将的命令式，这个 bob。这个使将呢，咱们也记一下它的这个形式。使将的原形动词就是上边这一句最后这个 bob， 这是它的原形，也就是那个现在时。它的这个过去时呢是 pop， 就是啪啪 pop， 啪啪 pop， 两个字母，一个啪一个爬，啪是八字加上一小斜杠那个啪，爬是那个里头完全是空白的那个爬，pop 这就是过去时，没有，就是 pop， 啪爬 pop， 这是它的过去时。它的这个未来时是塔沃，前加字是塔沃，然后爬 pop 就是两个爬，就是三个字母，塔沃爬 pop， 后边两个爬，这是未来时。命令式就是现在这个，
pop 加上个哪弱，就是不是这个有枕报的或者是没有枕报的的是o， 哎，这个呢也是 o， 就是命令式变成 o， 所以是 pop。跟那个对了，它的过去时就是这个去掉哪弱，命令式去掉哪弱就是它的过去时。哎，这是这个使将这个动词。现在呢，咱们看这个意思啊，像雨那样使将下来吧，就是这是后边啊，借妹马塔杜，借妹马塔杜，借是表示前边是一句话，哎，借是表示前边是所说的话，妹是说了前边所说的这样的话，马塔杜是无间，就是没有距离的，马是没有踏是距离，没有距离的就是无间，也就是说立刻，哎，无间它这个表示无间，汉语就是立刻马上，哎，说完了之后马上。他说了一句什么话呢？咱们来看前边这句话分析一下啊，说说那几堂记别吧，就是各个人所想的各种各样的东西，铁堂铁大他们界就是那些东西，所有的一切那些东西，宜行度如各个所愿，哎，宜如意，哎，就像他想的那样。恰尔达日像雨一样的破吉，使降下来吧。是让谁降呢？是让那个宝贝降，让那个就是有功德的那个宝贝。就是说你有功德宝贝不是说降吗？现在我就来一句祈求，说请您让那个各个人想的那个所有的东西啊，都如意的像雨一样的让他们降下来吧，让那个宝贝使这些宝贝跟那个什么吃的穿的都降下来吧。所以这是个使降，那个使动动词，使动动词的命令式，让他们都降下来吧，让那个宝贝说您让他们都降下来吧，哎，这是说了一句话。说完这句话之后呢，马塔杜就是这个立刻，哎，立刻就发生后边的事儿。看啊，这一般这个宝贝降宝贝的时候啊，都有这个现象，都有这个程序啊。先怎么着呢？你看啊，一说完这个话是恰日醒不，恰日醒不，恰日是雨，醒不是一个形容词，就是微小的、细微的，哎，微小的、细微的。两个合起来呢，又是一个很常用的词，就是细雨，哎。就是细雨，这是一个名词一个形容词合起来就是细雨。然后后边啊，米扎巴西，这个查巴咱们也学过，是厉害的、猛烈的，是这个凶恶的，什么反正都是这个比较激烈的，属于这一类的。厉害的是它的基本含义。米扎吧就是不厉害的，什么意思啊？就是柔和的，这个轻微的，哎，你看他怎么译的啊？说细雨降下啊，他就没有，他等于没译，哎，他就把它细雨本身就是不厉害的，不猛烈的，哎，这等于是这两个，这前边这个名词加形容词词组。后边这是一个形容词，实际上都重复了意思，就等于跟那个名词，这个汉语里头也有，你那个形容词它本来那个名词里头就包含那个意思，它这是一个重复。细也是这个某一种啊，某一种这个细语呢，注意看后边这个啊 ，pop 呢，你看这个 pop 就是把那个命令式那哪弱去掉，就成了过去时。就是他说完那句话之后啊，是细雨不猛烈的那个细雨呀，就破不耐就
先下细雨。为什么用过去时呢？因为它是接着说的，说下完细雨之后，这个下完细雨之后，下过细雨之后，先下一段细雨。下过细雨之后呢，后边是吕马屈瓦日切贝俄度，吕马屈瓦日切贝俄度。吕是辰，就是六辰的辰，一个小一个土，上边一个小，底下一个土，微尘的尘。这个实际上就是细末，就是任何是比较细小的末的那个都是这个东西。尘土灰什么，反正就是这一类的，就是细末。译的时候主要就译那个尘字，就是灰尘。这个屈瓦是什么呢？屈瓦是冒起，就是上边一个日，底下一个木，冒出来，冒起，喷出，这样的一个动词，就是冒出来，喷出来，冒起喷出这样的一个动词。说这个灰尘不冒起，不喷出来，也就是说你要是不下雨你往地上你踩一脚跺一脚，它那个灰尘就冒起来了，就喷出来了。然后这儿呢是后边，你注意后边还有一个切拜，切拜就是做，是吧？就是使的意思，就是那个能有功德的宝贝他先做一个事情，做个什么事情呢？他先下一阵这个细雨，他做了两件事。这个宝贝先做一件事，就是下一个细雨。下了细雨之后呢，他这个做呢，就是使这个灰尘不能冒起来。你别一会儿掉宝贝的时候，梆梆梆，地上尘土飞扬。他先下一阵细雨，把这个让这个尘土不能够飞起来。这先湿润，使尘土不能够冒起来。然后呢，俄度在这个之后，俄度就是后边，在这个之后，在这个之后呢，先下点雨，让尘土不起来。在做完这个之后，然后怎么办呢？托玛日萨瓦唐东瓦，托玛日萨瓦唐东瓦。托玛是一开头，最初始，开头初始最初，就是在下完那个雨之后开始降宝贝了。降宝贝呢，先降什么呢？一开始，托玛不加那个然就是开头，加上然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在最先，就是开始降宝贝的这个时候它是分几个阶段。在一开始先降什么宝贝呢？先降这个萨瓦唐东瓦，先降这个吃的和喝的，就是说那个衣服什么乱七八糟那个用的用具那是第二阶段第三阶段的事儿。一开始先降这个吃的跟喝的，先降食品。这个萨瓦这个地方要读成这个双音节词萨瓦，因为它是作为名词，它是被降的东西是做名词用的。如果它做动词呢，要把后边那个第二音节要轻读，那就变成萨瓦东瓦，就是后边就成轻声了。现在它是做名词用的，就是吃的东西，喝的东西，所以要读双音节，要读这个后边不能轻读。然后后边还有形容词，这个吃的喝的是什么样的呢？是若不加糖丹巴，若不加糖丹巴，若是味道，就是这个舌头尝的那个味道，加是100，百味不是去确切的数字，就是说味道很多各种各样的味道，百味。糖丹巴就是具有百味的吃的和喝的，就是说吃的喝的还不是一种，
是各种各样的这个味道的都有，哎，具有百味的。然后呢，南巴那错，什么意思啊？各种各样，哎，南巴是种类，哎，那错这个是错也有集中到一起，各种种类集中到一起，就是那个各种各样。南巴那错就是各种各样，就是什么样的都有。切尔辛度瀑布，像雨那样降下来。注意啊，这个瀑布呢就不是前边那个动词了，整个换动词了。前边那个动词那一套是使动，使什么降下来？这个呀，光两个这个爬的这个呀是自动，就是自己降下来，就是这个吃的喝的各种各样吃的喝的呀，它自己降下来，不是使降，这是自动动词。这个自动动词的这是这个过去时，现在时是什么呢？就是给这个加个啊沃，前面加个啊沃爬波，哎，就是这个是过去时，过去时前边加个啊沃就变成了现在时，哎，就变成现在时。现在时跟这个未来时同形，就是说现在时未来时都是加啊沃的，然后这过去时呢是把啊沃去掉。命令式呢就是这个过去时加哪弱，也是跟那个上边那个一样，过去时加上哪弱就是命令式，你给这个过去时加上哪弱就是命令式，就是 pro， 哎，就是这是两个动词，记住那个带枕抱的那个是使动，哎，使什么东西下来，这个呢是自动，是自己下来。你看现在说什么下来啊？说吃的喝的具有百味的各种各样的吃的喝的呀，就像雨一样的下来了。就是说那个吃的喝的描写他的动作，哎，吃的喝的自己的动作，不是说吃的喝的他又让其他什么东西下来，是他自己下来，这是自动动词。所以这个句子里头他举这个例子就是说，这个使动动词呢它一般相对应的有一个自动动词，就是说它能让什么动，那对于那个被让什么动的那个东西来说呢，就成了自动了，哎，它得动。我看要是句子没什么问题，咱们就来读一读啊。咱们这个句子比较长，咱们来读一读啊。说说呢，鸡汤鸡绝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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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铁汤铁大tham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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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이 신도 찰달 법지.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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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제매 마타도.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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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찰 신부 미자바시. 찰 신부 미자바시. 찰 신부 미자바시 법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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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뒤 마취발 제배 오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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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토마르 사와탕 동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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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롭갸 단바. 롭갸 탕단바. 롭갸 탕단바 남바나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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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찰신도 폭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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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好，下边一句啊。
扛那得给总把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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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扛那扛就是任何，拿就是在任何，这个也可能是时间，也可能是地点，也可能是人，也可能是什么。这个地方呢就是地点，在任何地方，不管在什么地方啊，在任何地方。得给得是安乐，给是幸福快乐，喜悦。得给合起来，它俩一个意思，就是幸福啊。得给，这就是一个这个合成就是名词了。总把这个总把呢，这个咱们无上正等正觉里头有个左把就是圆满哈。这个总把啊有近似的意思，就是聚会，就是大家聚在一起，汇合起来，聚会。齐全就是他这个聚会有这个就是聚齐了的意思。具备工具的具备就是说全有了，都有了，完整圆满了，它有这个意思。说在什么地方如果幸福啊句齐备，句圆满了的话，那就是说吃的也好，穿的也好，用的也有，交通也方便，风水也好，就这个地方，在一个地方如果这个幸福的因素啊都具备了啊，提儿就是在那个地方，这就是用接着后边的话了，就是说在某一个地方要是幸福的因素都具备了俱全了之后呢，在这个地方会怎么着呢？会马驴把样给我读，马驴把样给我读，马驴把样给我读，马驴把样给我读。在那个地方，在那个幸福美满的地方会出现什么情况呢？马驴吧，这个驴吧呀是带上加字撒的，就是使集中起来，使集合，就是着急，马驴吧就是不用着急，就是你没有人去让大家集合起来，不用着急，然后羊就是也不用着急，也会怎么着呢？给我读，给是那个生，这个生老病死的生，这是名词化，就是那个像包啊、娃呀什么，就是名词化。生的人是什么呢？就是凡夫，给我就是凡夫，凡夫就是一般的人，凡夫俗子，给我。当然了，一般不是跟圣者对比的时候就不强调这意思了，就是指人了。给我就是人。读，注意这个读呢，跟上边那个驴区别就是它没有上加字，它没有上加字，它也是集合的意思，但是它是什么呢？是自动动词，就是自己集合。你比如说，我们集中到了集合在什么地方？主语自己。就是集合的东西就是主语，你像前边那个使集合是什么呀？是主语让另一些东西集合起来，你比如说摄大乘论就是用的前边那个驴，就是吴卓他把大乘的纲领啊他给集中起来，他给摄出来，他把大乘的精华给集中起来，驴使集中，使大乘的纲领、大乘的精华集中在这个论文里头，摄大乘，那个摄字就是前边那个驴。如果你说大乘的理论都集中在这个论文里头，大乘的理论要是做主语，那就成了自动，就是大乘的理论呢集中在这儿了，大乘的理论自己他们跑到这里头来了。主语不同，就是说一个是主语自己集中起来就叫自动，一个是另外一个东西使这个某一种东西集中起来，这叫使动。
这就是一个句子里头出现了使动、自动两个对照。他这个你看很明显就是什么呢？没有人着急，那个人们也会往那儿集中。这个着急的人呢，他就叫使动。你比如说大家都到什么地方去吧，像那个时候知识青年说大家都到这个农村去吧，这就叫使动，使集中，都集中到使下乡。对，然后这个知识青年本身呢，主语我去了，我下乡了，那就成了自动了。对，用动词就是这么个区别。没有人着急，人们也会往那集中。这是这个使动跟自动的对比。你家人带那个是不带那个啊？那当然了，这个忒是指前边这个地方，是吧？康呢得给总把汤，就是一个如果某一个地方集中了幸福的所有的因素的话，忒是指那个地方，日就是在那个地方，这是拉丁嘛？然是拉丁的一个形式，在这个地方，那就是那个地点这个叫地点状语。如果一个地方幸福这个因素齐备，在那个地方忒日，在那个地方没有人着急，人们也会集中。就这个意思，不用这个不加这然也行。不行，他因为他集中到某一个地点，他就得加那个加一个然，就是集中到什么地方去。他这个如果是忒就指前头那个地方了，是吧？忒都是加不加然，这个忒都是指前边那个地方，这是没问题的。但是如果不加这个然呀，它就变成主语或者宾语了，就是他着急啊或者干什么哈，它就成了主语宾语了。它加上然它就变成状语了，变成地点状语。它那个关系就清楚了。咱们来读一读啊。实际上这个忒日应该是下一句的事儿，是吧？它因为它是送的，所以它为了凑字儿，前边字儿少了，把这个就断到前头去了。实际上它的作用是在下一句。咱们来看啊。康纳得给总把忒，康纳得给总把忒，康纳得给总把忒，康纳得给总把忒。马对吧样给我读，马对吧样给我读，马对吧样给我读，马对吧样给我读。再来一句啊，说他卡贝穷买买吧，他卡贝穷买买吧，他卡贝穷买买吧，他卡贝穷买买吧。他卡巴是纺织工人，他叫织造工人，织造工人其实就是纺织工人，他下边译的叫织造匠，这都是这个翻译，就是你翻译的人的技巧问题了，就是他这叫工人，这是现在的词儿了，就是一个织布的就完了，一个织布的人，塔卡巴，他这个那个宗卡巴，宗是地名，那个地方叫宗，卡巴就是那个地方的人，宗卡巴，是这个卡巴吗？可能就是这个卡巴，它是一个地名。那个他那个卡呀是一个单音节发出来很不好说，他就带一个宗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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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那个就是带一个，就好像我们说你这多难听啊，儿子，儿子什么耗子，就是带一个那个鱼尾，说起来就好说话，就是他卡巴就是这个叫织布的，织布的那个人的穷妈是直接的意思是小女，就是妻子。妻子带一个句格，它是主语，妹吧是谓语。说织布的妻子说，他说什么呢？一把剪给打给漂共索，一把剪给打给漂共索，一把剪给打给漂
共所。一把尖给家里挑共所。一把尖还是那个倒霉蛋儿，那个婆罗门，他这是主语，主语干了个什么事呢？共所，杀死了，这是共的是那个过去时，杀死了，杀死了谁呢？在前头打给票，我的丈夫，哎，说这个一把剑杀死了我的丈夫，那个卖酒妇这是给国王告状，都那个他跑这一路啊，跟了一大堆人跟着他，结果呢就把他给弄到那个国王这儿了，弄到国王这一宗告，那个卖酒妇说他杀死了我儿子，这个纺织匠的这个妻子说他杀死了我的丈夫，哎，然后后边啊，一把尖给卖吧，一把尖给卖吧，这个他说完了之后呢，这是原告，被告一把尖呢就也说话了，他得这个申诉啊，得说明情况，看他怎么说呢？他这样说达拉扎忙位，达拉扎忙位，达拉就是对于我，针对我，扎是敌人，就是针对我的敌人呐，忙了，哎，太多是吧？多，然后整个句子加个仨，就是由于我的敌人呐太多，什么敌人太多呀？就从他借了个牛要耕地开始，借了个牛要耕地，结果牛跑了，牛丢了，人家跟他要牛，他没钱，他就跑。他这一跑啊，是砸死人家个孩子，是怎么又弄死人家丈夫，是都来了，所以就敌人就多了，都来了。由于我的敌人多，后边啊，急就是害怕，由于我的敌人太多呢，我就害怕了啊，害怕了之后呢，知道怎么着是鸡巴给呢？鸡巴，这个鸡巴呢，它是一个动词，是什么呢？就是砌，修砌，修建的修，砌墙的砌，砌就是一个石头石字旁一个一切的切，修砌建筑，就是修砌建筑物，修砌，这是它的基本含义。用点比较文绉绉的词儿，就是建筑，鸡巴，这是动词。如果把它做名词用呢，就是墙，修砌的最基本单位就是墙嘛，不管多大建筑都是由墙组成的。如果用名词就是墙，这个地方呢就当名词用的，所以它就是墙。给是咱们前头学过，就是翻越，越过、超越、翻越，就是后边因为有人追他嘛，他就跳墙，就是翻越墙。翻越墙之后，就是我跳墙之后，敌人太多，我害怕了，然后呢就跳墙。跳墙之后呢，后边看啊，是瘸吧嘞，瘸是逃跑是吧？这个词儿也多次出现了。瘸吧是逃跑，雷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就是说我由于敌人多害怕了，跳墙之后呢逃跑。其实这个也不见得翻成之后，它就是一个就是先跳墙然后逃跑，实际上也是同时的，跳墙就是逃跑，它就是一个就是一个这个这样说，或者说通过跳墙来逃跑啊，反正你就理解它的这个意思就行了。在这个逃跑的时候，雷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在这个时候后边呢，帕那米约吧，怕是什么呢？是秘密，暗中，背后。怕是秘密，暗中，背后，就是不是明显的，
不是这个正面的，不是这个就是公开的，就是这个意思。怕就是秘密的、暗中的、背后的。拿就是在背后，在什么背后啊？在他跳的那个墙的后面。他从这边跳墙的时候，他往那个墙上爬，他看不见墙的背面嘛，看不见墙的后面有什么东西，就是在墙的背后，在墙的后面啊。谜曰吧，就是有个人，所以这个谜就不是否定的那个谜了，这就是人。曰吧就是有人，在墙的后面呢有人。马通的，通是看见，马通的就是没看见，没有看见墙的后面呢有人。然后呢，古某杀死了。这一八间呀，倒是这个有修行习气，不说假话，挺诚实，实话实说。那个说他杀死了我丈夫，一八间就跟国王实话实说，说我呢由于敌人多，你看你这些都不介绍不行，你不介绍这些你跑什么呀，是吧？由于敌人多，你要是敌人少了呀，他可能也不着急哈。那么多人找他，有要钱的，有要命的，他这就没办法了，所以就只好逃跑。由于敌人多，急得害怕了啊！你看你说的这个合理啊，这国王后来就理解他，所以国王给他判得特别轻。这个说我由于敌人都害怕了怎么办呢？我就通过越墙来逃跑，我就正面的路上跑不行了，这个敌人太多，所以我就跳墙。跳墙呢，说瘸巴来在这个跳墙跑的时候呢，怕呢在墙的背后有人，我没看见，就是他光顾看后边了，所以见墙就跳，一跳下去正好把人家那个制造匠给砸死了。这家伙看来跳了不是一次墙，一次给人砸死一个大人，还一次还给人砸死个孩子。这家伙这个不知道造的什么业，这一生这个净倒霉事儿。然后古姆索，这个古姆咱们也介绍一下，他的这个现在时就是加给阿沃，给这个过去时加个阿沃，古姆吧就是现在时，未来时同形，就是还是带着这个阿沃，还是未来时。过去时就是把阿沃去掉。这是过去时啊。这就是自动，叫自动动词，主语自动。前边这个是使动，前边是使死。这个我看一下，这个咱们在那个表上有没有这个呀？使死有，就是翻过来87页那个表的中间，它这个表的中间你看到使死跟死了吗？它俩的区别就是什么呀？就是多一个撒。所以你记住，这个使动动词啊，比那个自动动词啊，经常多一个撒。这个多的撒一般是加到上加字里上，是吧？但是有时候呢，它加在后加字撒，就是使动比自动啊多一个撒。有时候大部分是加在上加字上，但是有时候呢是加在最后。带撒的是这个使动，就是使它的被动者呢由生变死，使它的被动者发生变化，使动。这个后边这个呢是这个后边这个不是，后边这个自动啊是主语死，后边这个还不是。我看一下那个使动的那个变化啊，使动的变化在86页上，咱们来看一下86页上古在什么地方？在这个第11句的最后，在第11句的最后。他不，我说的一开始说的对，就是说这个呀是这个使动使死，它的过去时是改成帕沃的，它的这个未来时是塔沃，
就是这个老头他是想使自己死，将使自己死，所以他用的是未来时，是古加塔沃。他的这个过去时是加帕沃，而且那个卡改成了嘎，就改成不送气，第一行的不送气嘎，叫固，固，这是过去时，它是另一套变化。就是你可以跟右边这个表里头这个，你也可以记到右边这个表里头，就是使死的未来时是塔沃古姆，就是这个句子的倒数第3个这个单词，古姆塔沃古姆是未来时，然后它的过去时呢是帕沃嘎写不就，嘎是第一行那嘎，就是一横3个竖一撇那个嘎，不松气的那个。嘎写不就贡，就是马撒贡，马撒贡，马撒贡，过去时是帕沃嘎写不就嘎马撒嘎，嘎马撒嘎，这是过去时。对，就是那个上边有一句，就是那个翻回来89页，咱们刚学的这一句的第2行开头 ，gum， 就是这个，对，这是那个使死的这个过去时，你可以填到那个表里头。然后命令式是什么呢？命令式就是，我看咱们看一个动词啊，就是这个未来时啊，把塔沃去掉，后边加一个撒。还改一个，命令式改成命送气嘛，就是这卡改成咔，改成第2行的那个咔，高调平声高调那个咔，就是空，基字改成了嘎咔，字母表里头第2个字母嘎咔的咔，叫为卡过爬命送气，是吧？它的命令式是卡写不就库马撒库，库马撒库，你可以填到这个表里头。没有添加的吗？没有添加字，命令式没有添加字，命令式是去添加嘛。未来式是塔沃，就是未来式就是那个86页11句最后那个古。就是塔沃加古，那是未来时，然后这个命令式，然后过去式就是翻回来咱们的89页这个第11句的第2行开头故，就是过去式，这是使死。后边这个呀，它这个我看啊，不对，自动动词啊，自动动词的意思就是主语死。他这个主语啊，伊巴坚说的主语不是伊巴坚，说的是那个制造匠。说的是制造匠，对，是自动。就是他说那个制造匠啊就死了，你看他还挺会说话，他不说我杀死了制造匠，他说我没看见，我往下一跳，就是做了个跳墙的动作，他就死了。他自动对，真主意对，不是我杀死他的，对，我就跳了一下墙，他就死了。人家说的还是这个符合事实的，你不能你自己就承认说啊是我杀死他了，那你就判刑吧。对，我不是我，他就死了。人说的还是实话，就是我跳了个墙，他就死了。对，自动，这就是那个制造匠死了。你看他因为什么？你看他后边那个翻译啊，他说致他身死，就是由于我前边做这个动作呢，他死了。前边我只是提供一个因缘体中的原因，他就死了。对，自动，对，他就死了。说的挺好。后来国王给他判的可轻了，你看那个说伊巴坚杀死了我的儿子，国王说伊巴坚你去做他的丈夫，让他有儿子，他不是要儿子吗？你让他有儿子。咱们再来读一读吧，今天长句子特别多哈。塔卡贝
穷妹妹吧，他被穷妹妹吧，他卡被穷妹妹吧，他被穷妹妹吧，一把钱给打给票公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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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把钱给妹吧，一把钱给妹妹吧，打了闸忙为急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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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几把给内缺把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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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怕那米约把马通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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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古某。古某。好，下边呢，他说有的使动动词与之相应的是形容词词根，就是说一般的这个使动动词啊，跟它相应的自动动词是一个自动动词，是动词。但是呢，有个别的使动动词啊，跟它相应的是形容词词根，比如说这个使变干、使变长、使变少，它的那个相应的那个干、长、少啊，是形容词词根，不是动词，因为它像这干呐、长啊、少啊，它不是一个动作，它是一个状态，所以它有的那个使动啊，使变成什么状态，它那个相对应的是形容词词根。咱们先看一下形容词词根，这个刚，记住了，刚跟汉语里头的干有这个发音有相似之处，干就是干燥、干旱啊。ring，长，牛，少。记住，凡是出现这个词根的，这一般都是跟这个长，就是出现哪个词根，一般都带有这个意思。记住词根，然后它的那个动词呢，也好像稍微跟它呀有点相像，有点关系，你就可以这个帮助记忆它的意思。咱们来看，说使干燥，使变成干的是干，杠，杠，这个头一个是现在时，它带整报的，然后它呢最后那个命令式就变成了这个带 o 的，然后呢是，你看这个跟形容词相配的这个呀，好像变化也是有一个特点，就是过位都是加爬，它不是说位卡过爬命送气，不是，它是就是使变成形容词状态的这个过位都是加爬，这是一个特点，就是给原来的那个词根加个爬。你看加个爬，就是咱们书上的顺序是先位后过，字典上是先过后位，记住这个书上是为了它这个变化呀，这样看它有规律，这样讲。等着你把这个规律掌握了之后啊，到那个字典上查的时候，它是按照时间顺序是先过后位，就是先说过去式。现在是先位后过，现在讲课的时候是先位后过。这个未来时、过去时就再加个撒，前加爬后加撒，这是比较标准的，是吧？就是前加爬是位，这个再加撒是过，然后这个命令式呢是去前加，就是命令式。再看第二个，人就是变长，变长呢它换了一个基字，换成兴，兴，兴是这个 K 固呢是不变的， K 固跟写不就这个就是这个元音是这两个的呀，它那个元音后边全部都不变，只有这个元音是啊跟元音是
震爆的，这两个才会发生那个啊啊喔，像这个是一是乌的都不变。然后就是前加爬位，后加撒过，前去前加命，就是标准的变化。然后再看下边一个妞，它因为这个鼻音一加上加字变成平声了，所以要读妞。它这个呢始变少，就是跟那个妞呢就是加了个始字，加了一个上加字撒，就变成这个始动了，也是标准的变化，咱们就不管它了，熟悉一下就行了。翻过来，这后边就有几个用这个就是把形容词字根变成实动动词的，加个上加字撒啊。你看这几个变的这个方法都是加个上加字撒啊，不过那个 gam 本身就有上加字。咱们来看这个例句啊，说打给吐，打给我是主语是吧？我带这个主语。吐记约呗，吐是力量，这还是这个神力，就是那个对，有恶咒那个，但是它这个力量呢，力量有一般的力量，这个是那个神力，就是有这个就是特殊力量的那个力量。记约吧，记是什么？约吧是有，记就代表任何所有有的力量，然后加上一个句格，就是工具的就是用。我是主语，我使用什么呢？使用我所有的力量。记就代表任何约吧，我有的，只要是我有的力量，我就是用我所有的力量。然后是假缺处就得，假错是大海的丘，大海的水。就呢，就是咱们拿勺舀饭的那个舀，就是横着的一撇，三个点儿，底下一个就，一个白字中间断开，舀水的舀就是最基本含义，就是舀水的舀。然后还有劫夺、打劫、抢劫、劫夺，主要是这么两个意思。这个地方就是舀，就是这个淘舀，就是这个呢，拿一个盆子吧，拿一个工具，这个舀大海水。对，就是停顿一下，下边干巴尔桥，就是干巴是这个使干，加上一个未来时的卡，就是将使干，就是我将要，你看整个句子就是什么意思呢？我是主语，突记约吧，用我所具有的这个我所有的力量，用我的力量舀大海水，我来舀大海水。将使干，我要把大海淘干，我要把大海水给舀干。这又是这个释迦佛前生做菩萨的时候的一个事情。这故事我记不清了，你们谁有没有这个印象？就是他反正是这个肯定这个事儿是利益众生的事儿，就是我就是要把大海水舀干。意义上如果你们哪个字不清楚就问一下，没有咱们就来读一遍啊。你看下边翻译是我要，就是那个桥，就是我将使干，我要尽我全力，就是那个突记约吧啊，用我的所有的力量舀干海水。咱们来读一下啊。假缺秋具的，来基于句，句的，再来啊。
假缺求具的，基于具，具基于具具的，咱们再来啊，假缺求具的，假缺，没错，假错加上那个变成约嘛，加上阿开故意变成约假缺嘛，假缺，假缺求具的，假缺求具的，假缺求具的，啊，终于读对了，不错。我是说我终于读对了啊！再来一遍，假缺求具的，终于读对了啊！干板桥，干板桥，再来一遍啊！这个因为这个比较咬嘴，打给图记约呗，打给图记约呗，假缺求具的，假缺求具的，干板桥，干板桥，前面那个主语应该是我还是力量？我是主语，然后那个力量呢加了一个撒，变成了状语，用工具嘛，句格。我用力量，我用什么力量呢？用基约吧，就是有的，既是所有。我用我全力，我所有的力量，我所具有的力量。我第二个是使用所有的力量来舀干海水。我要掐就是将要，我要把这个海水舀干。好，咱们把这两句学完吧，是吧？虽然是1个小时了，咱们学完吧。Tela sem ma shumna， Tela sem ma shumna， Tela 就是对于他，对于什么呢？就是对于前边下的那个决心，对于前边发的那个愿，就是对于上边发的这个愿，就是我要淘干海水这个愿。Sem 是心，马熊呢？熊是什么呢？是畏缩，害怕了往后退，畏缩，缩小的缩，畏缩，恐惧，害怕了，主要意思就是畏缩，就是害怕了，就退了，畏缩，往后爽，就是这样。还有一个意思是昏沉，就是那个打坐的时候昏沉模糊，两个意思。熊就是一个是畏缩，一个是昏沉。这个不变就是熊巴，就是没有变化，这个词就是这么一个动词，就这么两个意思。这个地方呢，就是说对于上边发的那个愿，那个决心呢，我的心不畏缩的话，你看拿是如果我的心不畏缩，不害怕，不往后跑，也就是说我不变心，我如果坚持的话，后边啊，既其日假缺秋，既其日假缺秋，既其日就是为什么？为什么？假缺秋就是大海水，后边啊，第干巴日米女，第干巴日米女，第就是指的上边这个大海水，这些大海水，干巴日干，米女吧就是能，是吧？米女就是不能。这就是有人呐对他这个发的这个愿提出疑问，说你一个人怎么能把大海水舀干呢？你别做这个傻事了。他对这个表示怀疑的人的回答，他怎么回答呢？他说赔了，就是说对于上边我发的这个愿，什么熊呢？如果我的心不畏缩，不改变，不跑，
我就坚持咬下去。记其实为什么这个大海水不能够咬干呢？这就跟那个愚公移山一样，别人说你别移了，他说山是不会增长的，我子子孙孙是没有穷尽的，我为什么不能把山移走呢？哎，这个道理是对的。他这个干用的是始干。始干时，但是它不是这是未来时过去时哈？过去时。应该是未来时吧？不。这就要用过去时。他发愿的时候说我将要把它给咬干哈，他这个说为什么不能干了呢？他就是说他能为什么不能完全咬干呢？能完成，强调它咬干了，这个过去式就是咬干完，为什么我不能把它给做完呢？不能把它咬干了呢？过去式。好，咱们来读读这个句子啊。提拉sem马熊呐，提拉sem马熊呐，记其日假缺秋底，记其日假缺秋底，干巴尔民女，最后一句，秋底他们见，这些水，这一切水，这里所有的水，干巴尔毒，现在他用的不是这里头的，是吧？不是这里头的呀，他这就是用的自动动词了，就是水干，是吧？就是水干，不是我使水干，不是使动，这就是自动动词，就是水干，自动主语干，自动动词。注意后边这个读，这个昨天请教了这个周老师，读的本意一个是有，存在有，就是这个意思啊。就是这个状态可以延续，对。这个读本来是有，在这个词尾，他说经常会有这么一种现象，最后用这个读，它是一种语法现象，它表示什么呢？表示肯定估计的语气，就是一定会这样的，就有点像那个句格放在最后一样，就是肯定。这个读放在这个一个动词后边，就是肯定会这样的，肯定估计的语气。他们起了个名字叫测度语气，就是推测的测，度量的度，计度的度，就是那个度众生的度，测度语气，就是我估计，但是呢，我是肯定的估计，说一定，我估计一定会这样，所以这儿呢，就这句话的意思咱们就明白了，说这儿所有的水呢一定会干的，就是这个读物放在最后，它有这样一种用法，一定会干的。好，再读一遍啊。秋笛他们见，干巴尔读，好，今天任务完成，最后读一遍。第几句？从这个87页最下边这一句。好，准备啊。给别婆娘西，郎宝切白菜给东渡，郎宝切白菜给东渡，卓瓦西拉君，Q 提郎宝切拉寻呢，Q 提郎宝切拉寻呢，从开给七月度再送，美马尔蒂尼，却给
米血多，缺给米血多，缺给米血多，缺给米血多，缺年缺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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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举行决女白羊马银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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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热将波西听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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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具体登读学习堂，具体登读小鸡堂，具体登读学习堂，具体登读小鸡堂，康莫银巴铁尼，康毛银巴铁尼，康莫银巴铁尼，康毛银巴铁尼，江米举娃儿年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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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枪从马抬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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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婆婆西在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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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婆缺给要的捏，普缺给要的捏，婆缺给要的捏，普缺给要的捏，哪部云丹煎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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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的下顿了，他的下云呐，他的下顿了，他的下云呐，人包切拉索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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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缺糖塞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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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绝白要借他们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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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钱儿心都白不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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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说呢鸡汤鸡对吧，说说呢鸡汤鸡绝吧，说说呢鸡汤鸡对吧，说说呢鸡汤鸡绝吧，腿汤腿大他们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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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心都钱儿大儿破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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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借卖马塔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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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钱儿心不米扎巴西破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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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马腿娃儿切白额度，与马蹄娃儿切白额度，对马腿娃儿切白额度，与马蹄娃儿切白额度，托马儿沙瓦汤东瓦，托马尔萨瓦汤东瓦，托马儿沙瓦汤东瓦，托马尔萨瓦汤东瓦，若家汤丹巴南巴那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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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钱儿心都破薄，钱儿心都破破，钱儿心都破薄，钱儿心都破破，康那得给总把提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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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对吧样给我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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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可被穷妹妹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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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把钱给打给票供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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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把钱给卖吧，一
你把剑给卖吧。你把剑给卖吧。达拉扎忙外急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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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鸡巴给乃吃吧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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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帕那米约巴马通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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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古某。古某。他死了。耍赖。最后3句啊。打给突记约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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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假缺秋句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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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巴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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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黑了三马熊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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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器人假缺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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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干巴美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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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秋地他们见。秋地他们见。干巴读。干巴读。秋地他们见干巴读。秋地他们见干巴读。好，今天结束。